本港新冠肺炎疫情升温，二手市场再度受压，多个二线屋苑率先冧价。粉岭轩晴间三房户半年来首度跌穿七球，屯门雅都花园三房户亦告失守600万元，尺价低见10565元，创逾一年半尺价新低。消息称，轩晴间五座中层 F 室三房户，实用面积570方尺，原业主开价718万元，过去周六21日大减至675万元沽出。尺价11842元，除较市价低50万元或6.9%外，撇除内部转让，亦属屋苑三房户自今年5月以来失守七球。根据资料，同类单位如两座低层 F 室上月初售733.8万元，即是次单位相隔一个多月较之跌价58.8万元或8%。世纪21期风经理黎树森坦言，原业主属收租客，月租1.43万元，租期至明年4月，但疫情恶化关系，持货受一定心理影响，不惜平卖急走，按1998年入市价252.6万元计，是次离场账面获利422.4万元或1.7倍。雅都花园三房户亦被劈穿600万元。长益地产高级分行经理龙超君说， B 座低层 G 室三房，实用面积566方尺，内龙企里，原业主上月仍叫价700万元，因第四波疫情爆发，后市难测，想尽早套现，故不惜累减102万元或14.6%，以598万元沽出，成交价较市价低9%外。尺价10565元，更创屋苑逾一年半尺价新低。原业主2005年以80万元购入，造价仍较当年高518万元或6.5倍。马鞍山亦接连有屋苑跌价。世纪21期风区域经理庄瑞生为海柏花园四座极高层 A 室三房，实用面积520方尺。7月开价950万元，但刚劲劈至880万元沽出，尺价16923元，较市价低约5%。原业主2009年斥275万元入市，账面赚605万元或2.2倍。另消息称，前行政会议成员林粉强夫妇持有的大埔聚豪天下单号屋三房间隔，实用面积2706方尺，新近以2768万元易手，尺价10229元，按2004年入市价1560万元计，账面赚1208万元或77.4%。